秦昊今天真的捡了个便宜，啊，伊能静的戏非常出色，谢谢陈老师，根本看不出10年没演戏。演员收官前夕，四强角逐，秦昊拉来妻子伊能静助演，现场再现求婚现场，观众大呼太甜了。最佳女主角了，你叫我来演，你不让我死吗？然后他说你可以。我很幸福，而且最重要的是我嫁了一个我最爱的男演员。我跟我老婆求婚的时候，我到今天为止我没送过我老婆钻戒，我也没送过她房子，我也没送过她什么钱。有一次差点买了，然后她说你千万不要给我，不要这些。是因为有人打了举报电话说她在搞色情。影后惠英红演绎李现处女作，助演费启鸣被夸不输原主角。就认出来那个女人就是你。不是你，是你害了爸爸。爸爸自杀根本不是因为下岗，是因为你，他的好老婆。你受够了，被他丢尽了脸面。你受够了，你在这干嘛呢？装好人。爸爸觉得跟你这样的多待一天都是耻辱，所以他才活不下去了。你畜生。刘晓庆诠释民国舞女前半生，体验感情漂浮，错失挚爱。冠军争夺赛火热来袭，谁是最终的四强呢？快戳整篇 EP11 一睹为快吧。那在拉票之前我可以说几句话吗？是是是、我就不参加总决赛了。小时代女神驾到，震惊郭碧婷与蛙哥大林竟然组成了70、80、90三代人组合。这是辣的，小辣。郭麒麟在美食之都新加坡实力带飞团友，蛙哥、碧婷姐吃辣程度居然为零。旅行少不了蛙哥的厨艺大秀。本期漫游记，大林和郭碧婷组成锅锅组合，开启厨艺大 PK。 锅锅组合和钟汉良的厨艺究竟哪个更胜一筹呢？快戳整篇观看吧。好简单啦，真的厉害。摆完这个漂亮。总的来说，总的来说，我是马未都，我是观复博物馆的创办人，我同时也是一个猫奴。林则徐和作家老舍有渊源，知名收藏家马未都竟然自称马爸爸，是什么让他这么自信呢？马爸爸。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要讲猫呢？是因为猫的治愈时代已经到来。不仅这种关系在我们生活中是一个最优质的关系。同学们好。国家一级演员濮存昕开讲中国民族英雄林则徐，低音磁性男声，追溯中国历史的历史性一幕。想知道中国历史上两位有名人物的故事吗？戳同一堂课二，整篇一探究竟吧。真实感的共鸣同感，通过戏剧了解各式各样的人，
他们的故事，他们的命运积累到自己身上，他可能人生的经验就会丰富。47岁包小柏上台，一人比五雄，看呆全场观众。评论歌曲时为何铁面无私，大放狠话？谢老师，今天你们来求梦想，你们拿出你们的才艺，从一开始我就觉得蛮有声有色的，但是我对你们的未来前景是堪忧的。其实我刚刚在听他们现场在唱了一下这个他们自己的天空以后，我发现他们天空是有了，但是唱的一片乌云罩顶。谢谢小柏老师。重度听障女孩格格带来绝美的拉丁舞，最终能否为主持人妈妈实现愿望呢？快点击本周的中国梦想秀一探究竟。神经性耳聋的波波老师应该听说过就是十聋九哑这个词吧？哦，是。至于这个现在能够有这样的程度，真的是为就是因为我妈妈。被 JJ 点赞的歌手黄霄云首次开嗓，一曲左手指月，连 JJ都主动说想认识他。亮颖用你们自己特有的语言回复他。19岁萌妹海豚音 PK 张亮颖、林俊杰。JJ 这里就是说，你们别吵了，我觉得你们都厉害。林俊杰高音演唱毛不易名曲，高潮一出，现场欢呼声不断。严彬狂献彩虹屁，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点击整篇观看哦。只有你一个人啊。